秦始皇虽然是中国2000多年封建统一王朝的开创者，被称为千古一帝，但是他在登上秦国国君之位的时候只有13岁，他的权力被母亲赵姬所掌握着。那么赵姬究竟是如何走上秦国政坛的呢？秦始皇又是如何夺回属于自己的权力的呢？敬请关注系列节目《王立群读史记·秦始皇》第9集《赵姬之乱》。在上一期节目中，王立群先生就秦始皇的生父之谜为我们分析出，秦始皇不可能是吕不韦的儿子，只能是异人的儿子。而这个让后世人争论不休的生父之谜，在很大程度上是由秦始皇的母亲赵姬引起的。她先是吕不韦的爱妾，后来又被吕不韦作为礼品送给了秦国公子异人。这个看似不能掌握自己命运的弱女子赵姬，也正因为嫁给了异人而成为秦国的王后，更因为生下赵政，也就是千古一帝秦始皇，而成为影响中国历史进程的女人。然而历史上对于赵姬的评价并不是很高，很多人认为赵姬生性淫荡，纵容男宠，误国误民。那么历史上赵姬究竟是怎样一个人呢？赵姬作为一个连接吕不韦、异人、秦始皇的关键人物，他对秦国统一六国又有着怎样的影响呢？王立群先生将从公元前257年秦赵之间爆发的一场惨烈的战争为切入点，用现代视角为您精彩讲述赵姬的悲喜人生。敬请关注系列节目《王立群读史记·秦始皇》第9集《赵姬之乱》。公元前257年，也就是秦昭襄王48年，这一年秦军对赵国的都城发动了一次猛烈的进攻。因为在这之前秦军已经把赵国的主力给消灭掉了，所以秦军这次进攻的目的呢，是想一举把赵国的都城邯郸给拿下来。所以这一年赵国都城邯郸的军民举行了一个可以说十分悲壮惨烈的都城保卫战，这仗打得非常惨，秦军打得并不顺利。但是赵国的最高当局他知道秦军这一次是要把赵国都城给拿下来，把赵国给灭掉，所以在这种情况下赵国的当局就做了一个决定，把异人要杀掉，因为你要亡我这个国家了，我再留你的人质没有用了。这个决定做出来以后，被异人的师父吕不韦得知了。吕不韦知道这个消息以后呢，就想办法了，当然最好的办法就是钱啊，所以吕不韦花了600斤的重金呢，用重金收买了两方面的人员，一个是看守异人的这个住宅的人员，另一个是把守城门的官员。结果吕不韦带着异人就逃出去了，这就叫有钱能使鬼推磨，把这个磨这么一推，他们算逃出来了。但是异人给吕不韦逃出来了，异人的夫人可就惨了，赵姬就惨了，赵姬不能走啊，这钱只能允许买了2条命，所以赵姬带着他的儿子赵政立即就逃亡了。因为赵国呢抓不到异人，那么他要抓他的夫人，抓他的儿子，就这样赵姬带着他的儿子东躲西藏，
在赵国非常艰难的生活，因为只要被抓住一定会被处死。这个时候赵政才2岁，还很小。这件事情过了几年以后，就是到了公元前251年，做了56年秦王的昭襄王终于死了。他总算是死掉了，在他死之前他已经熬死了一个王太子了。昭襄王死过以后，安国君继位做了秦王，也就是秦孝文王。这个时候呢，异人就改名，为了讨这个华阳夫人的喜欢，改名叫子楚。子楚就被立为太子。这样一来，赵姬在赵国的命运发生了很大的变化。赵姬一下子变成了太子的夫人，因为子楚将来要继位的话，赵姬有可能就是王后。赵政的地位也改变了，赵政是子楚的嫡子，他有可能将来做太子，所以赵国就不敢再追杀了，反而是千方百计找到他们，非常礼貌的把赵吉和赵政送回到秦国去。这样赵吉就结束了在赵国的流亡生活。而这个时候赵政多大的呢？赵政这时候已经9岁了，可以说他在赵国度过了非常痛苦的噩梦般的9年的童年生活，回到了秦国。所以赵吉总算是平安的回来了。但是回来以后啊，毕竟因为秦昭襄王在位时间太长，他大儿子已经死过了，二儿子安国君继位。这个安国君呢，看来身体也不如他父亲，这个虽然继位了，也已经被他父亲熬得差不多了，也快到那个油尽灯枯的时候了。所以这个安国君在秋天忙着处理他父亲的这个丧事。然后秦国当时实行10月是第一个月，到10月改元继位，3天死了。所以这个安国君他健康状况太差，正式即位3天去世。所以这个异人他是当太子当了还没有尝到太子什么滋味，就这么一下子他成国君了。所以他一即位以后就是秦庄相，那么赵吉就成了王后，赵政就成了太子。所以对于赵吉来说，这算是总算是熬出来了，当年在赵国那么艰苦，现在总算是熬出来当了王后了，可以说是苦尽甘来，这个好日子在后头了。但是呢，人世间往往是幸福是最短暂的了。这个庄襄王也就是异人，他身体也不好，即位3年死了，比他爹好一点，他爹正式继位3天。庄襄王一死，他的儿子赵政即位为秦王。这个时候赵政多大了？这个时候他13岁继位做了秦王。当然这个13岁的孩子一下子就做了国君，这是一个幸事，但是他那个母亲赵吉就惨了。你想想，赵吉从吕不韦那儿转到异人，也就是我们说的现在的子楚，转到那儿，然后生下了赵政，在赵国过的日子很不好，回到秦国日子刚刚好，丈夫死了，儿子13岁，我们可以推算一下赵吉应当多大呢？我估计赵吉的年龄也就是在30岁上下，对赵吉来说很不幸，30岁左右丈夫死了。当然他如果在今天是个老百姓啊，那你30多岁你重组家庭嘛是可以的，但是你想想在秦国他是个王太后，
他儿子继位了，他就是王太后。王太后你怎么重组家庭啊？这没有人敢来承担这个角色的，也不可能的。所以赵佶尽管这个时候已经到了王太后的位置，而且他儿子继位年龄又小，他成了国家大政的一个主政人，但是生活一下子可以变得可以说是孤孤单单冷冷清清。但是赵佶这个人呢并不甘于寂寞，他不能够再嫁，但是他觉得自己还需要在这个时候有一个男人进入了赵佶太后的视野。这个男人是谁呢？吕不韦。吕不韦进入他的视野。为什么吕不韦进入他的视野呢？第一，吕不韦是他的前夫，他原来是吕不韦的爱妾，后来转手给了异人，就是我们说的子楚。所以吕不韦是他的前夫，过去呢曾经有共同生活的经历。第二呢，吕不韦这个时候是秦国的相国，秦朝的他的制度啊，丞相是设两个，相国只设一个。这个时候由于秦王嬴政年龄很小，国家大政都交给吕不韦处理，因为嬴政的父亲异人就是庄襄王，他在位期间吕不韦已经成了这个丞相，所以嬴政继位以后他就成了相国，所以有这么个基础，他掌握了国家大政。而这个国家大政呢，他又必须向太后最后请示，太后是最后的决策人，他工作上需要有联系，他两个过去又是夫妻关系，所以赵佶就选准了吕不韦，要吕不韦做一个代用品。虽然赵佶这时候是太后，但是太后的身份并不能禁锢住他的心灵和肉体的需求，他需要吕不韦。吕不韦对赵佶的呢是一种政治需求。吕不韦好不容易有了今天，做了相国，总揽朝政，代替秦王嬴政来主持国家大政。但是有一点，吕不韦毕竟是个臣子啊。太后赵佶虽然很年轻，只有30岁左右，但是赵佶毕竟是太后啊，是君。吕不韦如果违抗了赵佶的命令的话，会带来什么样的恶果，他是很了解的。据史书记载，吕不韦呢就经常进宫和太后私通，就是和赵佶私通。您现在收看的是百家讲坛栏目。公元前247年，13岁的嬴政登上了秦国国君的榜座，赵佶的人生就此发生了历史性的转变。他30多岁就贵为秦国王太后了。但是任何事情都是有利就有弊，赵佶虽然可以尽享荣华富贵，但这一切的代价是年纪轻轻就没了丈夫。赵佶不甘寂寞，最终与吕不韦再续前缘。而此时的吕不韦已经身为相国，权力达到了一生的顶点，因此精明的吕不韦不会不知道，与王太后赵姬的私情一旦被秦王嬴政知道，他这得来不易的辉煌人生就会就此终结。但是王太后赵姬这边的要求又不好拒绝，那么左右为难的吕不韦又该怎么办呢？敬请关注系列节目《王立群读史记·秦始皇》第9集《赵姬之乱》。对于秦王嬴政来说，吕不韦尽管没有给嬴政生命，但是我认为吕不韦对嬴政来说恰如一对高堂红烛，照亮了他的生命，照亮了他的前途。因为没有邯郸献吉，就没有嬴政的生命，也就没有嬴政今天的一切，也就没有嬴政
千古一帝的地位。所以吕不韦对嬴政来说是个非常重要的人物，所以嬴政继位以后就尊称吕不韦为仲父。所谓仲父，就是次于父亲的父辈。但是他知道嬴政13岁小的时候，他和嬴政的母亲这个来往，小孩不懂事儿。但嬴政一天天长大，早晚一天他会知道，知道了会怎么办？所以和太后的这种私通存在着一个巨大的政治风险。吕不韦他作为一个商人转型成为一个政治家，他是知道这个投资风险的一个人，所以他要规避这个风险。所以吕不韦面前就摆着一个问题，我怎么样能够回避这个风险？回避这个风险还不能让太后着急感觉出来，你要让太后着急感觉出来，你是有意要把太后甩了，那太后一急，那你就不知道会出什么恶果的。所以吕不韦想来想去，怎么办呢？只有一个办法，找一个替身，找一个人能够代替我，他就可以全身而退。所以吕不韦想了半天，只有这一个办法。然后吕不韦就到处在天下找，最后竟然让他找到了一个强壮的男人，这个人叫嫪毐。然后他把嫪毐收为自己的门客。找到嫪毐以后，第二个难题就又出来了，怎么把一个强壮的男人送到太后的寝宫，而且呢又不让外人知道，这又是一个难题。但是我们要记住一句话，方法总比问题多。只要有问题，我们就会能找到解决问题的方法。那怎么办呢？想来想去，吕不韦又想了个办法，让他变成一个假宦官。这样既能瞒天过海，又能保持他的这种强壮的这种能力呢？想来想去，这是个操作层面的问题，比较好办吧。第一步，先找人告嫪毐犯了罪，处以什么样的刑罚呢？宫刑。这第一步，先找人告状，告嫪毐犯了宫刑罪。第二步，让太后私下里送了一笔重礼，送给那个识宫刑的那些官员。那些官员收了太后的礼，又知道是太后想要的，这宫刑就是装装样子。但是有一条，这个受过宫刑的男人呐，没有胡须，他不可能长胡子的，因为他没有雄性激素了，不可能长胡子。这嫪毐长了满脸胡子，别的都可以瞒，你这满脸胡子一看就知道是假宦官，这怎么办呢？一个字，拔，把他那胡子一根根全拔了。这个我觉得也是很痛苦的啊，把他满脸胡子全拔了。拔过以后，这都解决了，然后就说他是宦官，把他送到太后的寝宫。这个时候的赵佶，王太后赵佶，在和嫪毐相处的过程中间，竟然还怀孕了，你看这厉害不厉害？一个寡居的王太后竟然怀孕，这在秦宫中间是特大新闻呐，谁听到谁都会很震惊的。这个怀孕像怀才一样是瞒不住的，因为她体型会发生变化。所以太后就假装说，我占卜了以后啊，住在咸阳宫不吉利，要到雍就今天山西的凤翔去住，就拐到那儿去住了。那个地方呢离咸阳比较远，在那儿的话呢就生一个再生一个，连着生了两个儿子。到了秦始皇8年啊，也就是公元前239年，嫪毐在太后的授意下被封为长信侯，而且把山阳封为他的食邑。山阳就是今天河南的沁阳霍家这一带，他本人还住在京城，
而且让嫪毐过的生活非常豪华。所以嫪毐在这个时候在宫中啊，可以说在京城他享受的是顶级的生活待遇。由于太后的支持，很多人都投奔嫪毐，因为他觉得嫪毐在太后那说话算数，投奔嫪毐可以做官，这样嫪毐呢就由为太后的一个男宠，一下子变成秦国的一个势力非常强大的一个集团，这个集团简直可以吕不韦集团可以相对抗，两大集团之一。嫪毐成了这个集团的首领，他手下的门客有1000多人。史书记载了这么几句话，说事无大小，节绝欲改，又以河西太原郡登位矮国，说国家大政无论大小一律取决于嫪毐，这嫪毐等于代替吕不韦掌权了，而且把一个整个的太原郡封给了嫪毐。可以说赵佶在这个时候是最得意的时候，也是赵佶忘形的时候，得意忘形的时候，也种下了赵佶后来那个悲剧结局的一个种子。您现在收看的是百家讲坛栏目。王太后赵姬自从丈夫异人死后，她不甘寂寞，先是与吕不韦私通，后来又宠幸吕不韦献上的男宠嫪毐。可以说赵姬在男女私情问题上做的是越来越离谱，她宠幸嫪毐之后竟然为嫪毐生下了2个孩子。嫪毐更是由于有王太后赵姬的支持，权势渐渐可以与相国吕不韦比肩。但是逐渐长大的秦王嬴政却不会对此置之不理，那么嫪毐将会采取怎样的行动来保证自己的安全呢？秦王嬴政对于猖狂的嫪毐最后又是如何处置的呢？敬请关注系列节目王立群读史记秦始皇第9集赵姬之乱。秦始皇9年4月，嬴政满22岁，他来到了雍地的齐年宫要举行加冠礼。按照秦国的法律规定，这个国君到22岁举行加冠礼，佩戴长剑以后就可以执掌朝政了，他可以从太后手里边把权力收回来。而在这个时候，嫪毐就借用盗用王后和秦王的命令，调动军队发动叛乱。嫪毐是个什么样的人？我觉得嫪毐这个人呢，他更是一个胡作非为的人。他唯一的资本是身体强壮，他的身份是太后的男宠，他犯了3件杀头罪啊，与太后私通，私生两子，这是第一桩杀头罪。按照吕不韦列传的记载，吕不韦列传呢说，太后赵佶和嫪毐两个人有一个约定，假如秦王死了，由嫪毐和赵佶王太后生的儿子来继承王位，这是第二桩杀头罪。多年以来他专擅朝政，为非作歹，这是第三桩死罪。在这种3种死罪的情况下，他知道秦王嬴政一旦接管权力，他是第一个要被除掉的人，所以最后他只有铤而走险。这时候嫪毐集团的势力已经非常大了，这个集团中间有卫尉和内史这样的高官。卫尉是秦朝宫殿里的，就秦王宫殿的警卫队长，内史是首都的最高行政长官，都已经加入了嫪毐集团。最后嫪毐决定发动叛乱，然后嬴政呢就派相国吕不韦带兵去平叛，双方在咸阳城中间打了一仗，死了几百人。这个嫪毐事件很快就被平息了，所有参加平叛的人都得到了爵位，连参战的宦官也得到了爵位。嫪毐战败以后，嫪毐就逃了。嫪毐逃走以后呢，嬴政就下令，谁要能抓住嫪毐赏100万，谁要能杀了嫪毐赏50万。这个令一下，没有多久嫪毐和他的骨干成员
全部落网。所以到九月份，秦王嬴政把嫪毐车裂，用酷刑把嫪毐杀了，把他的重要骨干成员也杀了，然后把嫪毐的门客全部流放了。这就是这个秦王嬴政即位以后遇到的第一次大的这个动荡。嬴政在处理这个问题中间的话，表现出来了他的处事果断，因为他正式接管权力以后遇到的第一个政敌竟然是他母后的男宠嫪毐。即使是如此，他也毫不手软，调动军队平息叛乱。第二点，表现了嬴政手腕的强硬。他处理这个事情以后杀嫪毐，这是必然的，同时呢把嫪毐和太后生的两个儿子扑杀了。这个扑杀了不是一般的杀，扑杀了是装在袋子里边往下摔，摔死了啊，这个是很残忍的。这是嬴政的两个弟弟，只能说是同母异父的弟弟啊，是扑杀掉了。这说明嬴政手腕是很硬的。嫪毐被杀以后，赵佶呢就被流放了，流放到雍，监视居住，软禁起来了。您现在收看的是百家讲坛栏目。公元前238年，年满22岁的秦王嬴政在雍城加冕，开始亲政。他首先以铁的手腕平息了嫪毐的叛乱，并果断地将母后赵姬软禁起来，树立起了作为秦王的王者风范。秦始皇在政治舞台上的第一次亮相，就显示出了日后他统一六国的那种威严与魄力。可是不久，在一个神秘人物的劝说之下，铁腕的秦王嬴政竟然又把王太后赵姬放了出来。那么这个神秘人物是谁呢？他又是如何打动秦王嬴政的呢？敬请关注系列节目《王立群读史记·秦始皇》第九集《赵姬之乱》。在赵姬被软禁起来不久，又发生了一件事，这个赵姬竟然奇迹般的又回来了。赵姬本来是因为嫪毐事件被软禁起来了，他怎么会又回来了呢？这里边又牵扯到一个人，事在人为啊。这个人是谁呢？毛焦，茅草的毛，焦头烂额的焦。赵姬作为王太后被囚禁软禁以后，许多人去劝秦王。秦王嬴政下了一个命令，敢以太后事见者，鲁耳杀之，断其四肢。这个命令说，谁敢来劝这个事儿，不但要杀头，杀完头以后要把四肢斩断。结果接二连三有人来说情，先后来了多少人呢？来了27个人，嬴政也杀了27个人。杀了27个人的时候，第28个人来了。这个第28个人就是毛焦。毛焦很大胆，他来了。毛焦一说求见秦王，嬴政就说了，已经死了27个了，告诉他，问他怎么想。毛焦说，我听说天上有28宿，现在是死了27，我来凑够28。毛焦就这么来了。嬴政一听，这是公开顶撞我的，所以秦王嬴政就抱着一把剑，把那个剑王呢一插，抱着剑来召见毛焦。毛焦见到秦王以后就说，你作为秦王，你车裂义父，杀死两弟，软禁母后，你比历史上那个亡国的夏桀、商纣王还要厉害。你这样做的结果，就是天下的人不敢再到秦国来帮助你统一天下。我的话说完了，我下面受刑。然后毛焦当场把衣服一脱就下去，准备去挨刀。
这话一说完，嬴政一听，马上那个脸放下来了。嬴政亲自走下台阶，拉着毛娇的手说，先生说的对，把衣服捡起来，帮着毛娇把衣服穿上，不但没有杀毛娇，而且立即提拔毛娇做上卿。那么嬴政杀了27个，为什么第28个来送死他不杀的来？这毛娇很厉害，毛娇有一句话点到嬴政的心窝里去了，他说，你软禁母后最大的一个这个遗憾，就最大的一个危害，就是让天下人知道你是个不孝之君。你既然是个不孝之君，妨碍你统一天下，妨碍统一天下这一点击中了亲王嬴政。嬴政最害怕的、最担心的就是处理这件事情给统一天下带来障碍，所以嬴政赶快下殿礼遇的接待了毛娇。这下子这个被软禁的赵佶就被放回来了。赵佶虽然回来了，但是代价十分惨重，往日的威风荡然无存，往日的欢乐一去不返。10年以后，也就是秦始皇19年，40岁左右的赵佶在咸阳宫中郁郁寡欢的病死了。秦王嬴政为了他的统一大业，最终把母后赵佶放了出来，但是当年那个从邯郸昌女一跃而升为王后，并且深刻影响秦国政局的女子，从此便郁郁寡欢，退出了历史舞台。那么我们该如何评价赵佶这个女子呢？在秦王嬴政幼冲之年，赵佶是法定的最高权力的掌握者，他拥有决策权，包括相国做的决定他都可以否决，就是他本身按照法律的规定他有权利，这是第一点。第二，这个人生活放荡，赵佶很不检点，但是毕竟他是王太后啊，他如果不能够对自己的行为加以约束的话，这个对整个国家天下的影响非常坏。而赵佶呢，先想得到的是吕不韦，后来想得到的是嫪毐，所以这个人的生活上是有问题。第三点，赵佶这个人呢不懂政治，按照当时那个制度规定他可以拥有男宠，他拥有男宠的话并不犯法，但是他不能给男宠权力，如果你把国家大政交给嫪毐处理的话，这就显得过了。应当说赵佶应当保持一种低调的生活，你可以有男宠但是低调一点，他不能让他成为一个政治集团。赵佶对这一点完全都不懂，他自恃自己是太后为所欲为，让他的男宠既富且贵，让嫪毐专擅朝政，这是赵佶人生的一大败笔。因为这样做的结果，嫪毐的野心就越来越大，鱼贺难填呐。他甚至于发展到想让自己给王太后的儿子将来做秦王，这样不但是乱了朝政，而且也扰乱了秦朝国君的继承制。这是赵佶很糊涂的地方。第四，赵佶作为一个女人来说也是一个很不幸的女人。中国古代后宫的嫔妃啊，大致上是两类，一类嫔妃呢是极力想挤进权力的中心，做一个权力中心的人物，像吕后啊，像武则天呐、都是这样的人。另一类的后宫的嫔妃呢，就不想进那政治圈里，不想做政治权力中心的人物，但是不自觉地被卷到权力中心去了。赵佶就是被卷进去的一个人，他是被动地卷到秦朝宫廷的斗争之中去了。
本来秦王嬴政即位以后，嫪毐集团、吕不韦集团都是他执政的障碍，和赵佶无关的，结果赵佶很被动的卷进去了。所以赵佶这个人呢、啊，对吕不韦来说，他是一个政治投资的筹码；对子楚，也就是异人，对子楚而言，他是一个发泄私欲的工具；对秦王嬴政来说，是他表现孝心的一个道具；对嫪毐来说，他是攫取权力的一个阶梯。如果我们看赵佶的一生，赵佶的一生始终是秦国政坛上的一个棋子，这个棋子的主动权不在他手里边，别人不断的在拿着他下这个政治棋做政治赌注。所以赵佶尽管有他的毛病，比如说他生活很放荡，但是赵佶作为一个女人来说也是一个很不幸的女人。就有些史学界的评价的对赵佶呢评价过低，其实这一个人也是个很不幸的一个人啊。当然赵佶之乱不但影响到了嫪毐，还牵涉到朝中另一个大臣，这个大臣位高权重。那么这个大臣是谁？他为什么会被卷到赵佶之乱中的呢？我们下次再讲。谢谢。秦王嬴政以果断的态度处理了嫪毐集团的叛乱，嫪毐事件第一次展示了秦王嬴政这位年轻君王处理问题的魄力。然而嫪毐事件也改变了另一个人的命运，他就是吕不韦。公元前253年，辅佐了秦国两代国君的吕不韦在自己的食邑河南洛阳饮鸩自杀。这位以经商起家、以政治投机为手段而走上秦国相国之位的吕不韦，为什么要自杀呢？嫪毐事件与吕不韦有什么关系呢？河南大学王立群教授做客百家讲坛，为您精彩讲述系列节目《王立群读史记·秦始皇之吕不韦之死》。